我们用了一些办法之后，就场地就感觉它很可怜啊。不少家长都说自己教孩子喝这种小儿起窍，连饭都能吐出来，一盒大几十块钱，贵啊，怎么办？孩子感冒有这3种就够了，实用还便宜。第一种，金莲清热泡腾片，一盒才10来块钱。流行性感冒、上呼吸道感染，像感冒发烧、口渴、口干、咽干、咽痛、咳嗽、痰稠等等，可以清热解毒、利咽生津、止咳祛痰，一泡开就能喝。第二种，通宣理肺丸也是10来块，主治风寒感冒咳嗽、症见发热、恶寒、开白痰、头痛、舌苔薄白等等，可以解表散寒、宣肺止咳。第三种，小柴胡颗粒，5块到10几块不等，在孩子感冒半表半里的时候用它比较合适。症见寒热往来、食欲不振、口苦咽干。以上呢是我们儿科医生常用又实用的中成药，你们觉得哪个性价比最高？评论区留言吧。